第十五题，十五、十六是一个题组。他说，甲乙两个玩具车的质量相同，都放在同一个直线道路上，坐标为零的地方，位置为零的地方，朝同方向运动。它的位置跟时间关系呢，如表所示。那么他就问了我们第十五题，说他这里面的位置跟时间关系图，也就是 ST 图，速度与时间关系图，也就是 VT 图，下列呢何者是最正确的？那我们从他给我们的表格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老师说过，我们表格的处理就是为它搭起有益的桥梁。我们的甲呢，每增加一呢，它的位置呢就会增加15，每增加一呢，位置就会增加15，每增加一呢，位置就会增加15。所以呢，我们就知道甲车呢做的是一个等速度运动，而乙车呢，第一个一秒呢走的是5。第二个的一秒呢走的是15，第三个一秒呢走的是所谓的25，所以表示它越走越快，越走越快。按照我们所国中所教的内容，它就应该是做所谓的等加速度运动啊，做所谓等加速度运动。所以我们知道甲车做等速度运动，乙车做等加速度运动。那么在 A 跟 B 是 ST 图。HT 图的直线代表所谓的速度，所以如果是等速度运动就是一条斜直线，但如果是等加速度运动它就应该是弯弯的，而今天呢这里 A 跟 B 呢都没有弯弯的，所以呢 A 跟 B 都是不正确的。那么剩下的 C 跟 Z 给的是 VT 图， VT 图的直线呢就代表加速度，一条直线就代表一个加速度，割线是平均，切线是顺时。那么直线如果越斜代表加速度越大，直线如果完全不斜就表示做的是等速度运动。那么现在我们刚刚知道甲是做等速度运动，所以甲的 VT 图应该是完全不斜平的。那么乙呢是应该是条斜直线，表示做个等加速度运动，所以呢由此可知呢，我们的第十五题的答案呢应该选的是猪，我们甲要做等速度运动，乙要做等加速度运动。